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盐巴巨人啊。今天欢迎来到我的这个三大模组生存，今天是第二集。我又新增了两个模组，就是 Extra Utilities 模组，还有建造模组 Buildcraft。然后今天的预设目标就是要去村庄盗取这个大熔炉啊，赶快把大熔炉拿回来，然后就做成我们的超大的 Tinkers 大熔炉吧。那就开始了。会，这就是我们的家非常的壮观呐、然后上面还在施工中，因为不知道接下来要盖什么东西才好。这边是完全的储物空间，这就各种观景。这里嘛，一些晾干的东西，一些放置工具的地方啊。然后呢，希望跟各位了解一下下，我之后呢可能会以作弊的方式来进行这个游戏。模组多模组生存前期的话，可能需要用到一些作弊指令啊，就是物品不掉落啊，还有那个防爆的话，我觉得还好诶，物品不掉落。啊，呃，因为是多模组生存前期嘛，物资不一定足够，所以说就可能需要请各位见谅一下下。先去第一个村庄好了，去那边拿回，不是拿回，是去偷那个大熔炉。嗯，今天如果盗回所有大熔炉的话，可能就是做一些有关植物魔法的事情呢、我可能会以一个模组一个模组慢慢玩的形式来进行这个生存。呃，村庄在这边。嗨，村民，我来拜访你们啦。农田基本上是不需要盗采的，我们只要偷回去这个东西就够了。在这边记个点。1万，第一个村庄。然后里面的话，我还没有完整看过所有村民的那个交易项目以及他们的房子啊，我只进去逛了那个叫什么铁匠铺啊。这些石砖要搬走吗？好了，搬走。嗯，然后村民，你不要站在那边，我怕我会打到你啊。啊、等我一下下是不是快晚上了？没关系，玩完这些就走。反正我现在是作弊模式，所以可以自由 TP。
如果有眼尖的大大的话，那应该可以看得到我的小地图记录点上应该还有多一个 V3这个东西。就这个啦。因为在这一段时间我去逛了一下图，我突然又发现了另一个村庄，和第一个村庄差不多类似，就是有铁匠铺，有听克斯隆路，然后没有听克斯的那种房子，不过也没差。总之就是把这几个村庄的那个东西全部拿走再说。各种坑啊！图书馆。入口嘞？地方该不会没入口吧？等等了。首次遇到一个没入口的。喂 ，OK， 看一下你的交易项目。不是故意的。好，偷完之后就可以离开了。然后再看看吧。这里面的岩浆哦，铁栏杆要扛走，后期可能会用得到。对，箱子我拿走了。用乳液扛走啊，看看这有什么用。做发电机。还有做动力矿车。好像只能做这些啊。好吧，没差。这就是那个图书馆嘛，非常奇异啊。这是牧羊人。走，去下一个村庄看看。反正我的稿子够了，不够的话我回家拿一下。我住在这边有一个好处就是，第一离我家很近，所以如果有任何不够的东西的话，就直接回家拿。另一个的话，也是因为交通方便啦。你们几个不要想不开啊！爆掉了，带我回家一下下。会。哈哈，超多稿子的啦。我家的那个酒桃嘞，没有酒桃。好，没关系。居然没有酒桃，算了，我要去挖一些，可能会有点辛苦啊。等我一下下，瞬间弄好了一些石头。其实直接拿这把稿子去挖就好了。拍谁？刚才是吧？对不起呀。直接拿这把稿子来挖比较快。
我的大熔炉嘞，它放在哪边呢？哦，那边。好，那就来挖吧。然后不要再进去了，觉得这样子有点恐怖啊。加油！好快喽！挖完就先回家做事吧。今天目标就是先到取走2个村庄的大熔炉就好，其他的另一个村庄的大熔炉，我自己私下再来搬走吧。嗯，好。哦，村民好吵，等我一下下啊。然后我的家超近啊，超级无敌近啊！不过要做这个大熔炉之前，必须要找到一些好东西。不需要，然后再找到一块粘土块就好了。找到了。我哩呀！真的觉得我不做一把铲子对不起自己呀。要上去，啊，有了吗？还没有，至少要。大概就是把这附近的粘土块统统都挖走就好了。我取走3块好了。我拿了16块，那大概也要拿走这一些。我拿走了8块历史，有差不多吗？差还蛮多的。加油！为了我们的大熔炉。好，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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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走，OK，下到。差不多晚上了。基本临时上的话，要坐在这边吧。先把身上一些没什么必要的东西给它丢进去。火烧是1.5个，那就对了。哇，都可以做什么嘞？我只做1.5个。
样还是1.5个。那基本上的话，我就直接把所有的项目等一下，音乐太吵了。我调整了一下耳机的音量啊，不然太大声。好 ，OK。有玻璃吗？没有。我就等它。不然我们先来外面想一下下要在哪里盖好了。基本上也没人在哪里盖啊，就在这边吧。会。会。瞬间盖出来一个比较基础的大熔炉。小。会。基本上的话，这里我会先空着，这里有空着。但是说就摆在这里。标注盆我有4个、哦。小。标注台我有4个的话，那要怎么摆呀？那就这里啊。那就再加在这里。4个浇筑盆哦。那这里就要整一下地啊，因为要好走啊。差不多就这样，非常的零散，没关系吧？然后这里，好吧，一个很破旧的大熔炉完成了。这当然不会是最完全的地方。好。会。OK。冶炼炉控制器。会。完成。然后再来这边的话，果然不够啊，算了。基本上的一个大熔炉的样子的话，就是一个非常像大烟囱的概念，就是这边再摆2个，这边和这边全部摆满浇筑口，还有这边也摆满浇筑口，然后再用上那个喷，什么导管哦，是吧？那个是叫导管哈。
也就基本上就是这样子了。好，那你就只要把这一些东西给它摆好就好了。看这钱都好了。好的，我去把唯一的一把铲子拿出来，我去挖个沙子，还有挖个粘土，砾石，哎呦，粘土我几个了？40个，就直接把这一些砾石给它挖走吧。要挖走一点沙。水中作业有点危险啊，至少不是暗中作业。下一集的话就会呈现出最完整的 Tinkers 大熔炉咯。好吧，时间还是有限的。那么，再来沙子，但是我还是觉得不够再去挖点砾石好了。挖完差不多够的砾石之后，就差不多就结束了。在这里，我先说一下结尾语吧。如果喜欢我的频道的话，那就去寻找盐巴巨人。欢迎大家来订阅我啊！好，感谢大家的收看哦。挖到历史了，不是挖到碎石。哇，我有历史啊！那就感谢大家的收看哦。下一集听克斯大熔炉就会诞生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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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！好 ，OK，那就等我一下。喂喂喂，大家再见。